有够闷，你来顾看你就知道。你就顾啊，当铺要怎么顾？怎么顾？你把我们当病人呢、填表格，谈价钱4000块，然后利息1个月400。利息太高了。你要价钱好，利息当然高啊，不然多那500块不是钱哦。现在是不是不流行和气生财？等下把他们掌纹印下来，我算他们的命给你听。我想把我店搞垮。爱先重点嘛。妹，要盖掌纹。哦，要等面，我是要咱恁家落几啊啰嗦。天秤座。3个月前该左转的时候，我选择右转，在右手手掌上摔出半个巴掌大的疤。护士帮我包扎手的时候说：“恭喜你，你从此没有限制了。”我有名有姓，不要叫我小德了。晓得。头家，哎，红娘到要收啊？水。Please。